1600股民开讲，股民的疑难杂症由老师来开讲。这台股可以迎接第四季的做梦行情了吗？虽然昨天有美股小回档，但是 AI 等科技股的表现还是很强势。台股今天开盘是续冲近200点哦，台积电也稳住了千金宝座，过去的 F4 大股票也纷纷的回神喽。那么准备要来冲锋季线，台股量能潮回来，准备挑战23000点。那关键的是现阶段个股怎么选到像过去的联雅、新复星、正达这种标股基因的股票呢？先为你请教分析师张家豪，阿豪老师好。娟姐，大家好，我是阿豪。好，美国的降息加上人行降准大放水，台股要开前趴了吗？今年的光辉十月行情是不是已经领先起跑？那么通常股市第四季涨率高达了90%，投资人该怎么样来抢赚快钱列车？哪些趋势翻多的个股表现空间最大？那怎么去抓到关键趋势翻多的转折点？先为你请教分析师曾英杰杰帅老师好。平娟好，全国的观众朋友大家好。好，我们看到今天台北股市哦冲上7000之后，指数还在一路的往上冲，今天已经准备要来挑战23000点了。那阿豪老师，我们先帮大家看哦，最近的资金活水大举的回笼来哦，包含了美国的降息以及人行的降准。哇，我刚刚看到下午盘哦，陆港股都在呈现继续暴冲，那感觉有个味道啦。那目前全世界最不确定性的一个股市，看起来有点拆弹的一个意味喽。好，那回到盘面，台北股市看起来。这波已经领先先站上了季线，而且准备呢要挑战23000，有一点点逼着外资回头来了。外资是连6买，今天买超力度加大，买了212亿元。投信连29买，自营商也开始连4买。不过外资期货空单水位还是在做增加，目前呢还是有点点避险味道哦，37000多口的空单。那我请阿老师先帮大家做观察。现在看起来全球都在放钱，资金活水很旺。我只问老师，有没有机会挑战24416的历史高点呢？哦，对，婷娟，你昨天休假哈，今天直接来就问我这个问题，到底会不会我们台股会不会再创新高？是，所以台股会不会再创新高？我跟各位去报告，一定会。但是要看什么地方，我帮各位再复习一下哈，顺便也跟婷娟报告一下。是，婷娟，你记不记得我这一节通告上通告的第一天，我就跟各位去报告说，加权指数啊。你要看它有没有一个关门的放狗点，对，也就是在上个礼拜五，它正式站上那个五周均线。嗯，那一旦站上五周均线的话，各位那不用讲，它的第一个目标一定是8月1号，哦，8月1号，也就是这一波股灾的这个起跌点嘛。那你昨天刚好有事情没有过来的时候，结果它昨天就干了这件事情，它昨天是不是就站上8月1号的那个起跌点？所以其实坦白讲，套牢的卖压已经都解掉了。哦，所以你各位你手上的股票啊。如果说还没有突破8月1号高点的时候，那只代表一件事情，它真的比大盘弱，赶快去做换股的动作哈。好，那再来，它会不会去创新高？我觉得接下来就是要走这个切线理论。切线理论是什么？我昨天有跟各位去报告哈。切线理论很简单，从最高点，那再来就抓那个次高点，最高点跟次高点连接形成了这一条线。如果说行情它一旦突破这一条线的时候，赶快去看它有没有站上这个次高点。那这个次高点呢、啊，是在9月2号的这个高点22439。如果说这个高点它有办法去守住的时候呢，它只剩下一个目标，就是回去找这个起跌点。那起跌点其实就是现在的历史高点。所以简单的来讲，只要去看9月2号这个高点22439，如果它能够去守稳的时候，我跟各位去报告，切线理论告诉我们，它一定要创历史新高。是。那再来的部分就是它要创历史新高，那台积电呢、啊？其实台积电它的架构一样哦。台积电有跟各位去报告说960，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多空点，这个在8月1号那一天。对，那其实它第一波上来已经有第一波的解套过了嘛，吼，接着呢它又站上去的时候，是不是就攻上了这个988？是，那攻上988的时候，其实同样的切线理论就进来了。所以切线理论进来的时候，各位那个1080以及这个次高点，是不是就看这个点？这个点大概在960附近，如果说它能够去守住的时候，切线理论还是会去过去。好，那既然都谈到了这个权重股的时候，那我们一定要看一下第二大权重股。要看一下。哦，其实第二大权重股，我在这一段时间帮各位追踪了很久。是。它终于在今天。终于怎么样了呢？终于在今天，有没有发现它的 MACD 终于在今天浮到了这个零轴以上了？哦，架构不一样了。对，它是不是股价三部曲里面终于在今天走上了这个多头了？是。那走上多头之后呢 ，KD 也来到50，没有问题。但是有问题的是在什么地方？
有问题的是那个机会成本，也就是说，其实今天盘中大家一直在讨论说，到底要买右上角的股票还是右下角的股票呢？对，我觉得各位看你操作的资金，如果你操作的资金部位很大的话，其实这个才要去伤脑筋。可是如果说你操作的资金部位比较小，比如说可能只有100多万，甚至说在100万以下的时候呢，我会强烈的建议你，当行情来的时候，比的是赚钱的速度，一定是找那个最强的股票哈。是，我们就以这个鸿海。其实你说他今天终于翻多了，可是到现在其实就8月1号对啊，八一号那个股灾的一个再加油再加油，其实只剩下一点点，对不对？那其实他翻多的时候，他面临的什么样的问题？他这一段走得很辛苦，为什么？因为这边有一个套牢卖压嘛，所以他现在要到八一号的时候，是不是后面这一边还有一个套牢的卖压？对，所以我还是会比较建议各位，如果说我们可以选择，股市没有那种不能选择的哈，如果可以选择的话。你干嘛一层一层的这个爬楼梯，从一楼爬到二楼，然后又很辛苦的，你为什么不直接坐电梯？特别是小资族，我真的强烈的建议你，行情来一定是要找最强势的股票。对 ，MACD 大于零，而且 KD 大于50，最棒的是 KD 又同时大于80的。所以其实我们在这一节通告，其实很快耶。就快两个礼拜了。对呀、明天就是这一节通告的最后一天了。可是你挑的股票还在冲哎。对，还在创高。其实我平常跟各位讲的时候，可能大家觉得说，是还好还好。可是当面临这种像八月的一次股灾啊，九月的二次股灾之后，其实最近很多观众朋友都相信说，好老师，你那个股价三部曲哦，那个多头的股票真的，你同样钱把它放在那个地方，真的比较安全，就能够拼速度。对，你看八月一号在131嘛，这个是联亚3081的这个联亚，对，八月一号在131，各位其实它是不是在今这一天就解套了？它其实在八月底就解套了。然后拉上来之后呢，各位二次股灾对他根本没有影响，对，因为他那时候被关紧闭，如入无人之境，接着呢一路的往上去做一个公告，是说这股灾到现在呢，他不止解套不打紧，还涨了120%，真的涨了一倍多呢。所以我们说以100多万来讲的话，小资主的话，你10张放在鸿海可能再加油一下快解套了，可是你10张放在这种股票的时候，各位10张已经涨了158万了。所以你说要选择多头还是那个一楼二楼慢慢爬楼梯的股票，其实大家就很清楚了齁。可是呢，很多人就会好奇说，这档股票其实坦白讲，你如果去看它的财报啊，它二月的财报到现在还没有赚钱，是，所以很多买不下去。对，这个如果有时间的话，我们这一节通告最后一天的话，跟各位去讲一下齁。好，其实看一档股票最重要的是看它的架构，它的架构在什么地方？各位你看日 K 哦。它涨了一倍，对，那其实这一档股票，我对它印象很深刻，嘿，因为我上一节通告刚好到八月底，是，好，我下通告之后啦，九月二号第一天我就看到它，我看到它看到的是什么？3081的联亚在九月二号，九月的第一个交易日啊，那一天我看到月 K 棒，其实这一档股票啊，它从107年的一月从438跌下来，跌了，我不知道它到底跌了几年。107到现在113，可是它在就在113年的九月，它终于突破这个下降切线 ，MACD 也同时在那个时间点翻正。对，所以其实在9月2号那一天，我网络的教学节目，我那一天就跟过去报告，你如果要买股票的话，我会强力的建议你，这种股票它才刚刚翻多，是，所以你说到底是右上角还是右下角的股票？如果是月 K 棒在右下角的股票的话，各位你在第一时间切入，比如说像九月二号切入的时候，各位九月二号在哪里？在这里。九月二号在哪里？在这里。各位是这样子哦，是这样子哦，有没有发现？所以你说在这个时间点有了这种经验，那像刚才庭娟你讲的，全世界都在放钱，对，全世界的这个资金非常非常充裕的时候，各位，那有没有刚刚好在这个地方的股票？因为这个是用月 K 来看，它是右下角的股票，其他基期来讲，长线看是蛮低的，那我们就要去抓啦，有没有在这个位置的？还有没有这种股票？我不要已经涨一倍的，还有吗？对啊，我每天都在扫描股票啊。是，我们讲到鸿海嘛，是，所以鸿海坦白讲，它真的包袱比较重，对，可是他们集团里面刚好有一档，就在这个地方，小标兵，这档股票它就更夸张了吼，它是101年的三月，现在是113，第三对，12年呢，你那时候你的小朋友才上小学一年级，到现在他都已经要考大学了，那时候108块，你看他整理了多久，整理了多久？可是它就整理了这么久之后，它刚好变成一个下降切线，有没有？一个下降切线，而且刚好就在这几天，
刚刚好就在这几天，我看啊，它今天还在这里，是没有发现？是。它的 MACD 是不是在零轴以上？它的 KD 是不是在50到80以上？对，而且就在这个地方。所以你说右下角的股票，如果月 K 真的给它突破的时候，各位，你觉得它只会涨这样子吗？你觉得它只会涨50%吗？你看一看那个联亚，有没有发现它一突破，它沉寂了那么久，蓄积能量那么久的时候，一喷上去至少一倍起跳。所以同样的逻辑，在这个地方，我还是会鼓励我们所有的一个观众朋友，如果你资金部位大，其实你是比较占优势，你可以去做一个资金的一个配置，右上角、右下角那个是资金配置的一个问题。对。可是如果各位你手上的资金真的比较紧，不是说你没紧哦，也许你的资金是大部分放在比较安全的地方，来股市只是小试身手哦，可能就是人家讲的这个小资族的话，各位真的不要犹豫。不要犹豫，一定是买那个最强势的一个股票齁。所以在这个时间点，我还是会比较建议观众朋友，我们再复习一次 MACD 来到零轴以上，对，好 KD 来到50，你就不要让它连到这个80以上的时候，各位那个才是真的开心起效，就真的开始起标了齁。所以在这个时间点，明天就是我这一节通告的最后一天了齁。那我下通告的时候通常都是很精彩的因为有时候我们在电视节目上有些东西没有办法讲，可是我下通告之后，我们这个网络教学啊，我讲的全部都是实战的节目，我就包括那个正达，包括那个正达，我们在实战上面我们是怎么样去运用，包括那个联亚在实战上我们是怎么样去做一个切入的。各位扫描 QR code， 用手机扫描这个 QR code， 或是说你要用这个也可以，小老鼠嘛，小老鼠是 Light 一定有的哈。那 Good 是我现在服务的公司580178，好 ，Good 我帮你178。我帮你一起扒号，所以顺势交易。如果你买股票是希望它涨，那你要买的是会涨的股票吗？没错吧？哦，所以顺势交易，钱要放在会涨的股票。那其实现在资金很充裕，有很多股票，你看它已经涨了一倍了。很多都是从那个月 K 才刚刚从右下角刚突破，刚翻上那个多方式的股票。这种股票在什么地方？盘后的选股，我是把它放在这个记事本里面。各位加赖之后，一定要按这个记事本，再按这个178。这个是网络教学，对于你的实战非常非常重要。加赖按178，我们一起加油。好，连续两天呢，这大盘都呈现出量，而且攻过了季线哦。那么阿老师告诉大家，准备要挑战历史新高24416点喽。但当行情来了，阿老师提醒大家，小资族、小资金的部分，怎么样赚钱比拼速度，怎么去选到多方式的一个股票哦？老师已经帮大家整理好喽，在相关的一个这个 Light 里面有很多整理好的资料可以提供给大家，在盘面当中作为接下来要抢搭赚钱行情一个很重要的参考方向给大家。来做一个留意了。好，那等一下回来再帮大家做关注的是双红，哇，今天已经闯过了季线哦。GB200出货在即哦，最近散热股旺季开始加温了。这些个股呢，短线还有没有续强的一个威力呢？等一下回来再请教杰帅老师。回到1600股民开讲，今天看一下股会有点不同调哦。台币激情就转小贬0.5分，今天中场是收在31.845元的价位。好，那回到盘面来请教杰帅老师，杰帅老师，其实今天大盘就差那么一点点，其实就快摸到23000点了。之前呢，这大盘跌破20000，已经告诉大家，其实趋势已经要翻多了。哇，这波一涨了2000点哦，你觉得呢？续攻的一个期待还高吗？好，谢谢庭娟喽。首先，我们再回顾一下今天整个大盘，最后收盘的表现还是不错，还是上涨哦。只是说今天呢，呈现了一个上冲下洗的一个区间震荡盘。我们可以从 K 棒看到哈，今天最高来到了22961，非常接近这个23000点。那各位哈，今天之所以会呈现这个十字线的原因，第一个原因就是上冲下洗的关系，所以会变成十字线。那为什么会上冲下洗呢？昨天的行情啊，其实涨得太多了。通常在大行情过后、激情过后的隔天啊，通常都会呈现这种整理盘，这是很正常的一个现象。而各位还记不记得在之前，我曾经不断的告诉大家，这个低点已经差不多了，就这个地方几乎被我完全精准的命中。一转眼，你看没多久的时间，已经2000点了，各位。所以追踪我的节目最大的好处是什么？你如果想要掌握台北股市的这个大盘的方向，其实锁定这个股民开讲我的节目的部分，你就可以很清楚的掌握到。
那当然既然大盘现在在涨，那面临到23000点的这个整数关卡压力，到底会不会越过？当然会越过啊，只是说昨天大涨，涨得太多，今天稍微休息一下，喝口水喘口气，明天会继续再攻。会继续攻的理由跟原因就是在于你可以看到这个 MACD 黄金交叉之后，它这个柱状体的强度啊越来越强，这代表说大盘多方续航的力道越来越强，所以绝对会往上涨。甚至于我告诉大家，下个礼拜一啊，就是9月30号，等到下个礼拜二的时候，就进入了10月份哦。各位，10月份就是第四季的行情哦。台北股市每一年最好操作的就是第四季的行情，因为有太多这种消费的这个季节，然后日期，然后所以呢，在第四季行情来临之前，我还是要告诉大家，不要再观望了。你看，你这样一观望，就错过2000点的行情。亲爱的投资朋友，2000点很多呢，而且我告诉大家哦，今年绝对有机会刷新纪录24416。那所以在这里怎么布局股票？来，很简单，我说了，我们要买股票就是为了赚钱。怎么样才能赚钱？第一件事情就是你要买得很放心嘛。买股票每个人都会买，口袋有钱就可以买。但是要怎么买你才能买得很放心？这一件事情应该是非常重要。那第二件事情，买了之后你要怎么样抱才能够抱得很安心？当买完股票之后，如果老是上冲下洗，我相信很多投资朋友每天呢都会被吓到心脏病都快跑出来，所以一定要抱得很安心。那这两个条件结合在一起之后，这个就是我们获利的关键。怎么找到这两个条件成立的股票呢？其实它是有技巧的哦。首先，我们要找到一个让我们买得很放心的股票，它必须是趋势在多方的股票嘛。如果你很确定的一只股票它趋势在多方，你自然就会买得很放心，而且不会呢胡思乱想。那当然，如果要抱得很安心的话，这一只股票你还必须要注意到它到底有没有人在买，有人买的股票才会动嘛。那这股票是人在操作的，不是动物在操作的，所以有人买的股票它自然就会涨。所以你一定要特别去注意一下这个股票它的 K 棒，尤其是当它出现突破整理平台 K 棒的时候，就不要怀疑了，有人在大量买进。像这两个条件结合在一起之后，就是我们所要的股票，可以让我们买得放心，抱得安心。那当然，如果要快速的找到这些股票，还必须要借由人工智慧运算的方式，快速的帮我们扫描股票。毕竟股票有2000只，那2000只股票你也不可能说一只一只去检查。那由 AI 人工智慧来扫描，1分钟的时间，它每天都可以帮你检视有哪些股票现在吻合了趋势翻多，同时有人买的条件，我们就可以在底部起涨的时候马上进场。那今天当然持续的跟大家来分享3只股票，其实这些股票我们在很久以前就已经跟大家预告过了，今天只是拿出来验证跟分享而已。首先要讲第一只股票，来各位，这个叫巨象。如果长期追踪我节目的话，一定知道我有讲过这一只股票。这只股票大家可以看一下，在八月的时候，各位，八月的时候其实台北股市是从高档地区跌到21000点附近哦。但是你可以看到这一只股票，它趋势翻多之后，它根本就几乎不受大盘的影响，而且甚至于后面呢，它还往上飙了一段。那当然了，今天之所以会讲这只股票，是因为盘中的时候，这个 Light 里面有一些好朋友在问我说，之前我就提到这个巨象，现在可不可以接？这是一个很好的问题哦。各位可以看到，它目前的一个趋势啊，还是在多方。那至于能不能接呢？我告诉大家，如果手头上没有这只股票的投资朋友的话，这个机会你一定要把握，我认为是可以接的。为什么？我们来看一下 AI 哈 ，AI 其实在8月15号的时候趋势翻多，而且在9月16号的时候，它出现了一个所谓的箭头向上买进讯号。对。那今天我记得它是大概在26块附近哦。那你看一下26块跟这个25.25元是非常接近，是，应该是非常接近吧。所以其实基本上你只要看到这个价格，我认为都可以做承接的动作，因为 AI 它还没有翻空。那当然，这只股票其实，当他在9月16号出现讯号的时候，我们也有跟大家预告，而且今天再拿出来讲的重点就是，我要告诉大家，今天的价格非常接近当初我们 AI 进场的时候的价格，所以手头上有这一档股票的，不要太早卖掉；那没有这档股票的，它是低价股，可以买进，可以做布局哈。现阶段如果选不到股票的话，这只可以布局。那当然，我们每天还会再找两只股票，像今天我们还是一样帮大家找了两只股票，一只是在100块以上，一只在100块以下。请婷娟跟大家分享一下。好，老师，今天的两只股票还是低价股的部分，跟巨象价格差不多哦，那也是20几块的股票，非常的亲民。另外一档只是中高价股票，100多块。没有错。所以各位亲爱的投资朋友，如果你喜欢高价股，可以参考一下这100多块的股票；喜欢低价股的投资朋友，可以参考20几块的股票。而且在这个地方，我必须告诉大家，加赖根本就完全不用花钱，你又可以看到一些我帮你精心挑选出来的股票，真的是不加赖，真的是太对不起我的这个用心良苦了。好，这第一只股票哈，再来第二只股票，我要跟大家讲双红，今天盘中量增涨停，收盘的时候涨也几乎快涨停了。看一下这只股票，它是不是就在九月初的时候趋势翻多之后呢，它就开始往上涨。而且各位，我今天要告诉大家，这只双红这只股票，你仔细看了，这根 K 棒今天很明显哦，它真的非常明显，已经出现了这个点火的讯号。所以双红今天就算它量增涨停，我告诉大家，也可以继续的追价买进。因为各位可以看到，它之前是在800多块，
跌到400多块，那现在刚好在700多块这个附近了，我认为它有机会再往上挑战八字头。所以这个地方我要告诉大家，今天特别拿出来提醒的用意，就是在于双红今天这一根 K 棒，就是我所认定的点火的讯号。那各位可以看一下 AI 它多厉害哦 ，AI 它就是在这个所谓的9月12号的时候621块趋势翻多，而且最重要是昨天，你看多厉害啊！昨天哦。在今天行情没发生之前，646块，昨天叫9月25号，它竟然还出现一个箭头向上的买进讯号，今天直接呢盘中涨停板，直接赚现赚10%。那当然，你说这支股票我们什么时候有跟大家预告过？请你看一下这时间哦，这个时间叫9月12号，叫621块。如果你那时候是我 Light 的好朋友的话，在9月12号那天，你一定知道我们有分享这支股票，而且喜欢操作这个高价股的投资朋友，我相信你看到之后，你买到，你现在一定会很开心，因为9月12号它就是在趋势翻多的时候。第一时间我马上就告诉大家，并不是事后诸葛，而是事前的预告。好，那当然这是第二支股票，那你说还有没有更其他的高价股可以布局？今天其实还有一支高价股，有资金的投资朋友一定要特别的注意哦，尤其是喜欢做高价股的投资朋友，来看这一支星象，来之前的高点在1520，1500多块，曾经回档到621块，然后接着就整理。各位，为什么整理到今天？我要拿这支股票出来讲。首先，你可以看到它在八月中的时候趋势翻多，根本完全不鸟大盘。大盘是从八月多的时候到九月的时候，它是回档修正哦。而这一支股票，它根本就几乎完全没动在整理。但是到了昨天，你可以注意到这根 K 棒，我画圈的这根 K 棒，它是不是非常明显的突破了这个整理平台区？这个其实很容易判定，今天这一根更明显。各位，如果这一根没买，今天这一根我觉得就应该要进场买进了。虽然它今天亮灯涨停板，那所以说喜欢做高价股的投资朋友，这支股票我觉得还可以再继续的来做一个追价买进的动作哈。来，各位我们看一下 AI 哦 ，AI 这档股票更特别哦，我从来没看过哦。我的这个 AI 它是这样子说的哈，来8月15号798出现了趋势翻多，然后接下来它还出现两次箭头，一次叫9月5号777，一次叫9月25号900块。9月25号，昨天900块，它竟然还出现买进讯号。今天呢，基本上都快看到1000块了。所以我就跟大家简单讲一下，这支高价股啊，我知道有很多有钱人喜欢做高价股。我认为这是我很难得见到的情况，就是 AI 它出现了三次讯号，一个叫翻多，一个叫买进，一个叫加码。出现三次翻多讯号这种股票，基本上我到目前为止看过的不超过10只，所以这支股票今天特别在这个节目上跟大家分享。那有资金的好朋友们，其实也可以好好利用这一档股票呢，其实有机会呢还会再涨一波哈。那当然预告的时间，请你看一下，就在9月5号，你看一下这9月5号，我们回到上一页，你会发现到我们预告时间点777，今天快1000块，你一张啊，光一张就赚了快20万啊。亲爱的投资朋友，所以我说我这个 Light 真的是用心良苦在经营了，目的就是希望各位股民们，你们不会选股票的，我来帮你们做选择。除此之外，在我们 Light 的记事本里面还有很多重要资讯，像每天早上9点半我会提供一份大盘技术分析研究报告。大盘我讲真的，你只要追踪我节目，一定发现到我实在是太精准了。21000点以下，它迅速收脚，我怎么说？低点应该到了。结果就这样涨了2000点，好，所以这个大盘技术分析研究报告早上9点半你可以看一下。那下午3点半呢？我除了这个股民开讲之外，我每天还会录制一个直播教学影片。这个直播教学影片里面讲的都是真金白银的实战操作。我们在股民开讲里面没办法讲到这些实战操作，但是在我的直播节目当中都会提到我们是怎么布局股票，不管是双红，不管是星象，甚至于其他的这个股票，只要我们预告过了，我们如何在起涨点布局，做一个切入的动作，都在我的直播节目当中会讲得非常清楚。那今天两只股票，请大家把握一下，一只100多块，一只20几块，不要每天都错过股票，然后事后才在那边懊恼哈。还没加入的赶快加入，现在其实人数越来越多了哈，因为这个股票呢，基本上你们可以不用花费任何时间，让我来帮你们找就好。那如果看到这些股票呢，来第一个方法扫描 QR code 加入我的 Light。第二个方法，透过我的 ID 搜寻小老鼠 A957， 小老鼠 A957。当你加入我之后，记得很重要的一件事情，不要跟我打招呼，也不要传可爱的贴图给我，一定要按888三个数字。为什么呢？因为当你把888三个数字按下去 ，Enter 进去之后，我会在1秒钟的时间里面，把我今天录制的网络直播教学影片传送到你私人手机的 LINE 里面，你根本都不用花费任何力气，只要按888。这个手指头只要会按数字888，然后 Enter 进去之后，马上就可以看到我今天所有录制的网络的一个教学的一个直播影片哦。那至于今天两只股票，记得去看哦，一只100多块，一只20几块，现在已经公布了哦。现在加赖马上就可以看到，我们完全没有盖牌，人工智慧的选股教学影片，麻烦赶快来索取哦。加赖回复888，1秒钟的时间就传送到你手机的赖里面，欢迎各位踊跃的来加赖。好，想要抓到趋势翻多股，介绍老师已经帮大家抓住了。